什么叫创业？扣着他吧，来了。非常好啊，开窍啦！接下来这两分钟，如果你听懂了，你还有救。如果这两分钟你没听懂，你的人生已经结束了。我不是跟你开玩笑。当你用你自己钱创业的时候，你又是企业的经营者，又是企业的投资者，你自己就乱了。写上一句话：当局者迷。用自己的钱创业，你会充满恐惧；用别人的钱，你毫无恐惧啊！我操，是不是吧？你不要笑，就是因为你毫无恐惧的时候，你杀伐决断才有能力做。写上一句话：医者不自医啊。什么叫医者不自医啊？看过大宅门的就知道吧。白景琦医术那么精明，但是他妈妈生病了他不能看，这叫规矩。医者不自医，因为关心则乱，必须去外面请个大夫给他妈看病。我们中国老祖宗是极其有智慧的，用自己的钱创业，等待你的结果只有一条，就死路一条。如果你看过乔家大院，你就会知道晋商有一条铁规啊。知道什么是铁晋商的铁规吗？第一条写上：投资者不经营，经营者不投资。这句话很狠啊，这句话非常有智慧啊。什么叫投资者不经营，经营者不投资呢？就是投资的那个人叫东家，东家不允许参与企业经营管理，他只允许投钱，每年一查账，三年一分红，你的职责就是开董事会，任免大掌柜、二掌柜、三掌柜，你只有这个权利，剩下所有权利都没有。企业的经营者是谁呢？大掌柜、二掌柜、三掌柜。大掌柜、二掌柜、三掌柜不允许花钱买公司股份，所有员工都可以买，你不能买，公司给你配干股，如果你被公司开除了，一分钱股份都没有。投资者不经营，经营者不投资，做到了什么你知道吗？他做到了一个让所有公司所有人都去拥有智慧。那怎么才能有智慧呢？写上一句话：无官生智，局外生慧。无官生智，局外生慧，加一起叫智慧。我与我无关，我在我局外。你跟你老公吵架的时候怎么想都想不通，你闺蜜吵架你一劝，把她把你自己劝通了，有没有？因为跟你无关嘛，因为事没发生在你身上嘛，因为当局者迷嘛。下没下过象棋啊？大家在里面下的时候经常下错，对吧？一不小心那个局往上一抬，我靠，走到别人巷口了，哎，不行，回棋，结果往旁边一站，你比谁都有智慧。你怎么这么重？你怎么这么笨？你这么重？你哎，这下就不行了。对呀，因为当局者迷啊。那我想问一下，那个老板出了钱又是经营者，他就在那个企业里，他会不会迷啊？他能看到所有人的问题，就是看不到自己的问题；他能看到所有企业的问题，就看不到自己企业的问题。很多老板都在闭门造车，你有没有发现啊？根本没有发现，其实问题在你自己身上。但是当那个老板根本不在这个企业里的时候，你记住一句话啊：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。只有走出庐山，才能看清庐山。当我是这个老板，但是我不是这个企业的经营者，我在外面看这个企业的时候，看得倍儿清。我只负责任免大掌柜、二掌柜、三掌柜，我只负责分红、查账，什么都不管，我会看得更清。而那个大掌柜、二掌柜、三掌柜，因为那个钱不是自己的，他只是职业经理人。企业做的利润越多，他年底分红就越多，所以他对这个大公司的战略杀伐决断，那绝对是有信心的。如果是老板，特别是有穷人基因的老板，你告诉我，那个项目就算再赚钱，他也不敢投。广告打出去，钱就能回来，他就是不敢打，因为他有穷人基因，因为跟他自己有关啊，花自己的钱啊。我告诉你，不管是他妈穷人基因还是富人基因，花别人钱的时候，他妈的都不心疼，是不是吧？但是只要富人基因花钱不心疼，但是穷人基因只要是花自己钱的一定心疼，因为穷人基因内在就是对钱有恐惧、小气、抠、不敢花钱，这是肯定，这是死的。很多人说，老师，那我找一个有富人基因的人来做我总经理不就行了吗？不需要，因为只要他是你公司总经理，他没有公司股份，你给他干股，只有公司有利润他才有钱。不管那是穷人和富人，只要他有杀伐决断能力，他都不会心疼钱，因为不是他自己的钱。哪有时间还甄别这个人是穷人思维还是富人思维啊？哎，你说古人有没有智慧，朋友们？我靠，太厉害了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发现为什么你们觉得创业很难啊？因为创业的底层逻辑规律被你整反了。很多人在工厂干了一辈子，他最大的梦想就是开家服装店，工作了十几年，把青春都给了这个工厂，在工厂就是干流水线的电子工人，富士康。结果呢，终于赚了钱以后，回到老家开了个店，结果干两年全亏完了，因为他根本没有开过店，因为他根本没有做过服装。
有人摁脚，我经常去摁脚，摁脚。每一次我都问啊，有没有梦想？有梦想，梦想是什么？我的梦想就是再也不按脚。我说你再也不按脚干嘛？我回到家创业。我说你做什么？我开个饭店。我都在想着按脚的饭店有什么关系？你不要笑，很多人就是这样的。他摁了20年，终于回家开了个饭店，2年全亏完了。来告诉我是不是这个各位？所以。就是创业是有规律的，创业的规律很简单，创业简单到超乎你的想象。就我接下来跟你讲一个创业成功的按钮，那个按钮只要一摁，你就能创业成功，好还是不好？写上，创业就是复制加创新，啥意思？现在有一个项目，这个项目非常好，刚刚进入中国啊，在整个中国乃至整个世界都还没有人做成。你觉得这个项目非常好，来，要不要做？不好意思，我从来不会做这种项目，因为我从来不会认为我是这个世界上最聪明的人。你记住这件事，既然没有人做，这么好的商机没有人做，一定有原因，有可能很多人做了都已经死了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。写上，第一个做的叫先烈，第二个叫先驱，来，是不是吧？第一个叫先烈，第二个叫先驱。我要去代理一个品牌，很简单，我就教你这个方法，你们永远不会失败。一，我去看看这个项目是否在中国已经有人落地了。二，他的代理商全部做个走访，我不是那种以代理商的身份做走访，而是我可以直接去他公司上班，我就能非常清晰这个代理商到底有没有力，我甚至可以去他总部应聘上班。如果我去了这个项目的公司或者代理商或者总部上班了，我上了3个月半年，我就会知道这个项目的真相。如果这个项目10个代理商有8家都是赚钱的，那我这个时候再出来创业交代理费，你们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吗？这个项目的成功几率就会很高，因为我只需要把它成功方法学过来，我就能成功。但是如果说我通过进这个公司学习，我发现这家公司的代理商都是亏钱的，这家公司总部都是亏钱的，靠卖代理费赚钱的，来，请问我这个项目还要不要投？打死不投嘛，这是第一条。第二条，我在投这个项目之前，我一定会问自己一个问题，如果败了怎么办？写上，输家战略。创业一定要给自己定输家战略。什么是输家战略？就是今天这个项目要投资50万，我这50万如果亏了，我能不能承受？会不会让我倾家荡产？会不会让我身败名裂？如果会，不好意思，我不做，我宁可投一个10万块钱的。我今天身价有30万，我今天投个10万块钱的，我亏了我还有20万。如果我今天只有30万，我投了个50万的项目，我还要借20万。如果亏了，我就一夜回到解放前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宁可先做10万块钱的生意。你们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吗？